近日，胖虎晒出易烊千玺野外玩耍不小心摔倒的视频，引发网友围观。视频中的千玺一身黑色休闲装，在河边跑跳玩耍，看起来非常开心。没想到往一块高点的石头上跳时，千玺反身不小心却摔了一跤，引起一旁胖虎无情的嘲笑。哈哈，心疼千玺一分钟。网友纷纷表示，不愧是四字弟弟，连摔跤都这么可爱。